朝时代马偕医师在台湾啊行医啊，他看见有三个兵结伙抢劫，按照大清律例一概执行，但是执行死刑的方式却因贿赂的程度不同而有差异。他就说第一个人他呢有拿钱去给那个刽子手，有给那些官吏，拜托了你就利落一点，卖回痛苦了。这个收钱的刽子手拴起熊来，咔嚓一声断下去，咬了。第二个没有送钱，只有去关说，所以呢，用起他不能动杀细爷家的东西。第三个什么都没有的五马分尸，折腾好久就才折腾死。马偕，你们自己看他的纪志遥远的台湾 Far from Formosa 这一本书里面就写到这一句话，他形容清朝的官吏天生有一双会花痒的手，三年官两年嘛，全部都是这样。那请问一下，到了这样子的人民，这样的民风，以前表示霸道民意，接下来日本时代五十年，日本时代呢，在清朝呢是三年一小缓，五年大缓啊，一直呢为什么会缓？根本的原因没有人清楚，其实是帮会，是民主主义的思想，是陈永华所留下来的地，这个暗下。我们现在谈着说，那个时代的台湾人民呢，他是怎样的状态？在清朝，大家都知道，必须要贿赂，必须要怀割，必须要怎么样？到了日本时代，不得了，那个井然有序啊！那个什么井然有序，你知道吗？从日本投降之后，比如说阿里山有半年没有政府，没有政府怎样？人民呢、啊，完全按照日本时代的大家规规矩矩，没有统治者，按照原来的这个职称，就这样替补下去，自己管理自己，砍柴归砍柴，生产归生产，一切通通照旧。如果现在有半年台湾没有政府，你想一下会怎样？到了现在。我现在就举几个例子来告诉你，台湾历来什么样叫做林家将。我的老家北港有一个校长叫做蔡竹宽，蔡子宽，北城国校校长，他是日本教义的那一位，我要永远记得他走路是什么，你知道吗？他走路要转弯的时候是我只想问他一句话，啊，你进去厕所怎么动作的？接着，当我翻译日本人的文献，24年之久，澎湖有一个老先生叫郭志德，去年过世，96岁。郭老先生的儿子，其中一个儿子就是台南成功大学生物生命科学系的郭长生郭教授，他跟我在台大是属于研究所时候的同学的样子。当然他比我年纪大，他是长辈，不算长辈的，但是是年纪大的啊，我们的兄长。那这个郭老师人非常好啊，20几年前他就我就恰好就是不知道应该找谁翻译日文，然后他就介绍说啊，他爸爸可以帮我翻译。从此20几年来，我在写植被字的那一大堆日文翻译，全部是郭老先生帮我翻。我只要寄过去，他寄过来的文，那个我都给他保留，文笔非常工整。然后呢，一丝不苟，知道就知道，不知道不会硬掰，那一种，你也真的会感受到一种典范。然后呢，他完全不在乎。我有没有给他多少钱啊？我是没有什么研究计划的，我有钱的时候就多给他一些，没钱就少给他，有的时候就忘记，那这样长期进行呢，也没有任何一句话，但是我一直在内心里一直期待着我要去跟他谢谢他。但是呢好，这个事情也就这样割下来，但是还是一直记断断续续，从在国家公园的时候到那个前几年。那有一天呢，10几年前吧，
大概十几年前，我的舅父叫做喜东海的，在后来到高雄的，他还没有过世的时候，有一天呢，他看到我的书了，就说：“勇啊，啊，你爱在文上给你翻嘞，翻个家伙。”我啊，得一个吼，这个、郭志德先生，朋友郭志德先生，一直听着讲，哦，这个贵先生，我爸，我你讲，这个人格者，这个人格者，他说这个人是人格者，他第一次听到这个就一直讲这样。我就说为什么叫人格者，他就跟我讲了一段往事。什么往事呢？台湾刚刚所谓的光复的时候，那因为马上整个受到最大冲击，就是学校的老师所有语言都改变了。以前说日本话，以前有外口要啊，拢翘去，现在波波摸摸要从头，所有公务人员首当其冲，全部要那个哎换嘛。所以呢，就有省信团，有省政府，把各种这种基层的这个什么集合开始教波波摸教什么什么这样训练这样集合。然后呢，那个郭志德老先生跟我舅舅就恰好被集中在一个营队里面，他前后去了两次，不晓得还是我不晓得。然后他们在一起受信，然后在一起就是读书这样子，就是同学啦，学也 OK。 那个郭老先生有一个习惯，人家六点钟起床，他早上五点钟就醒来，甚至于四点钟醒来，先把自己洗洗刷刷，接下来呢，他就看见那个整个啊，这个浴室啊脏啊，他就开始清扫，然后去把厕所每一个一个冲啊。他、啊、看到有脏的就刷子这样去撸撸撸，龙安清啊，整整地，他全部都清完了，大家恰好起床，所以起床呢，大家进来呢就很清爽啊，在那边使用，还以为说哇，这个政府这么好，还派了人都做得这样好，他就是长期，他每天就这样做，好了，就这样做下来了，然后你们知道当时有所谓舞蹈演，对不对？所谓政治方面的。就开始对这个人觉得很奇怪，这个郭先生开始注意他，各种料不要观察他，观察了一整个月，哎，这个人很正常啊，他也没有做什么坏事啊。可是呢，这些当局者他前世者有一个没有办法理解的，他为什么要扫厕所？他想要什么？他偷偷的要干什么？调查的结果。通通没有不知道，彭志哲动也了啊，把他找来办公室。彭志哲，你告诉我，你为什么早上起来要清厕所？你是什么居心？可怜了，这个儿子上啊，我清厕所，我冲就上。他搞不懂啊，因为你们知道这个两者的价值系统差太远嘛，对吧？两者就，哎的，你跟他变。你告诉我，你为什么要扫厕所？哎呦，变干部也说啊，我每天扫厕所就是这样，我扫起来觉得看起来干净很，心里很舒服，然后让别人使用也很快乐，这不是很好吗？我怎么知道要什么理由？好要啊，就讲，他就讲这个故事告诉我，我没有想到在他身上发生的事情，后来1980年、1970年代末。我到垦丁国家公园1981啊，还是对1981还83，我在垦丁国家公园的时候，同样发生在我身上。什么意思呢？不是说同样发生在我同，不是同一件事发生，而是大概相似。我当时在垦丁国家公园去当第一次的公务人员，哦，我是很拼的哦，白天拼八点起啊，喝到暗时十点外才回来哦。然后呢，我在垦丁不到一年时间呢、啊，一天有的时候解说三四场，我还出了两三本书啊，啊，因为龙舟聊杂就表啊，那就在这个过程里面，不到九个月，我就由委任六职等升等为兼任记政，六职等记政，哦，那个很快啊，在内政部当年不到几个月就升那么快，那很快啦。啊，过来我就是要做科长啊，做啥物啊？过来当然就是做啊。OK， 然后呢，我在九个月肯定要离开的时候，那肯定的同事就设宴欢送我啊，大家就吃饭，然后喝着酒酣耳乐的时候，人事官嘿嘿就告诉我了一句话，让我吓一跳。他说：“陈庸啊，哦，我们看你那么拼哦，我们当时心里就在想，
你晚上为什么要留到十点钟？我们就偷偷观察你，看你是不是要偷什么东西。当年我完全不晓得这一套东西，我知道我舅父跟我讲这一段的时候，突然有一个这两个衔接，那个完全不同世界不同价值观的人，这个中国帕苏朝雅来的诠释者，他把人当作每一个都是贼，就像人家西方你要证明无罪推定原则才对啊，可是当你在做有利于前提有利于一切执守最好的事的时候，第一个你是被怀疑。我觉得这个心灵的那种东西好像差好远哦，真的不可思议哦。当我碰到这样子的人的时候，我应该如何回应呢？当时我也不晓得，我还不知道厉害啊，直到呢，直到那国家公园义山要成立，就把我挖角去当两个课的课长，保育跟解说课。你知道我这个过程里面，内政部里面不是没有人才，共产党早期那个要培养一些人才，当时我也被锁定之一嘛。当时的人事处处长叫吴洪祥，内政部你们去调查看看，我不知道这个人往生没有，这个人是了不起的人啊，十万青人十万金，那个是以前是很威风凛凛的，而且呢非常正派。他七个儿子还知道，全部都是 PhD 毕业的，自己一丝不苟，或我还记得他的皮鞋永远亮晶晶的。这一位先生为什么认识我？我在垦丁的时候，他们来考察，来看嘛，上级长官来看，听了我一次演讲，哦，队友就很照顾，怎么照顾？哎呀妈，你这个太太有没有工作？要不要进来工作？我说我自己在。这里工作又引起太太不好，这个好，我到了国家公园，到了义山，他们还是很照顾，反正就是如果我要就可以怎样。那其实这些过程，甚至于在有一次赵耀东部长那个时候，赵铁头啊，过去里面赵耀东我是欣赏，这是厉害，这是了不起，付出型的人物的。那个我不是根据人家讲什么，而是我因为我看到他是什么样在做事的。因为有一次在看那个中横公路啊，那个时候的营建署长就找几个专家，动物就是找林耀松教授，地理就找王新嘛，人类学就找胡台地啊，还有那另外一个先生我现在忘掉名字了，植物就找我嘛。那个时候我只是小咖啊，但是他们还蛮看重的，那就是那个这些学者专家是随时提供部长要知道什么要告诉他的，晚上要给他们做简报。我还记得这个晚上简报呢，那个突然之间，原来我准备，比如说叫我准备30分钟，突然跟我讲说只有5分钟，只有2分钟，只有几分钟，那你就必须要去适应在这样的1分钟应该讲什么，半个小时讲什么。结果呢，那一天晚上我一 presentation 讲完，那个署长就把我叫到他的房间里面，跟我讲如何当官的道理。有一套的，也就是说，为什么他没有那样对我？当时我是被列为要栽培的人，但是为什么不能够被栽培呢？因为你要到一个阶层的时候，就要进入靠边站，你知道吗？国民党不是一个党，你要划得边。后来我才晓得，这个站点按下啊，这个统治法之一。我们刚才讲到什么？我现在到了义山，对不对？我到了义山，我当了科长，对不对？第一个中秋节，管理处里面的下面的人就来送礼。我看到自己，那你不是职位比较低下吗？那你不是领的钱又少吗？那你干嘛还要送东西给我？我那个时候实在是足感恩的啦，就不要做人。我把那个礼物从二楼住在二楼。你看，很喜欢这种人，一种出界条的，你无迄种去搞安尼啊，对不？哦，啊，但是呢，后来就慢慢我才发现到，要修哦，只要做官咧做代志是阿拉做，你知无？
他考量的整个顺序，这个要慢慢算哦，因为没有人会讲出来。他碰到这个事情要不要做，第一个考虑，这样做下去对我有什么利益？第二个层次，对我家人亲属有什么利益？第三个层次，对我的党派系统，我的好朋友有什么利益？第四个层次才是考虑什么？他是这样的，这东西下来，我以前根本不晓得说，哦，原来这个价值系统，这种自由心证，你没有亲身体会，你根本判断不出来。我的看说，马政权一上台啊，把以前的贪官奴隶又，如者如大，我的看来到底是说，啊，但是这个又不能够，你又没有证据，你怎么讲？啊，你不能乱讲啊。是啊，是没证据啊，我们能够说什么呢？但是呢，真的在那种价值系统里面，我们眼看的就是这个样子。你知道这个郭志德先生，我还没有讲完呢。后来，我一直觉得我应该去看他，我应该去谢谢他。哎，乡亲是大朋友啊！恁啊，我每一次都要提醒各位，像我的话就是子欲养儿，啊，你知无？我无爸无母啊，但是我来讲，恁也要有爸母的，尤其有年纪的，真的，我一再提醒，父母亲不需要你什么，只要你回去陪陪他 ，OK。啊，人家有会，人家老会啊！你应该做的是，当你那个后代，当你的儿女最需要的时候，给他钱。我再讲一次，不要等到你死了才再给遗产，那种不落用。钱要用在刀口上，钱要放在适当的那个关卡。所以现在啊，你们这些年轻人不要以为父母亲怎样怎样，偶尔回去看一下，看一下。父母只是看你回来就一切就 OK， 再生一粒刀看也死了八字头啊！啊，你若死后，你咧创啥？迄个摆咧车内咧超度，迄拢好笑的啦！在超度谁？在超度活人啊！死人还要你超度什么？笨蛋！死就死啊！也是咧讲遐咧创啥？那个东西在安这些活人骗人的，后来就搞一大堆的。所以你不管安怎，我不是在强调什么那些什么伦理道德，都不是。至少你总是有感的，至少你总是知道你是从母亲的子宫里面出来的，至少人总是有一点点紧了。哎，少年的不能这样小花老那样多减少的，这个我这是最普通的最无聊的，但是是最真实的话，再跟各位强调一次。我们说这个郭志德老先生的事情是怎样，他除了有这样子以外，后来呢我不知道应该去看他，好几次我都想到要，但是都是因为所谓的忙忙忙，我真的很惭愧啊。有一天，我觉得应该去看，因为已经96岁，10月份，当我想要去的时候，我结果又割下来，结果到11月，我赶快打给郭长生教授。郭老师，郭老师，我陈勇好不容易找到你的电话，因为他都换来换去换掉了。我说哦，找到了，我觉得我讲了几年，我讲了好几年要去看你爸爸，我到现在都没有去，我觉得很不好意思，请你告诉我他现在在哪里。他跟我说，他刚刚已经准备要送加护病房，因为已经几乎没有心跳的现象了。哦，但是他讲话洋洋如平常。啊，那我打算今天晚上送他到哪里？那一天我还有课，我就去。因为我那个时候在玄奘宗教系，我就去上课，然后再跑到佛陀世界去访问一位师父，啊，访问一位什么先生的。做完回来6点钟，虽然郭老师并没有告诉我马上要去，我吃完饭以后突然觉得有应该去，我就赶快开车到了奇美医院，晚上11点钟，去了，他心跳正常，但是呢已经不到。哦，在那边的时候真的。晚来一步了，不管怎么样，只是一个点形式，他还没过世这样而已。就跟郭老师说，我本来10月份就要来了。郭老师跟我说，10月的你讲的日期，恰好他送台北的加护病房，通通好准。他送加护病房的时候，就是我突然想起的时候。所以在那里我就给他，哦，医生，我来晚了，感谢你，
翻译是一回事，你带给我的精神人格，我一直在上课，在什么，我一直在遵从你的这样的呼唤。然后呢，我看着他的状况，我就是在当场就念一次默念，就是诵念一次心经，接着跟他，我是跟他长跪，并且这好像父亲一样。然后我跟郭长生老师说，因为他说如果以后要把骨灰烧一烧，就移到康普的那个那骨塔。我跟郭老师说，我会再去澎湖看望郭伯父，然后就离开。我回来又一个礼拜，他就往生了。然后呢，往生也是我打电话去的，就问的。他说：“这个我们就交代好了，第一，烧一烧，不做任何仪式，不告知任何亲友，没有任何形式，然后就进塔，啊，赶紧离了。”所以。在郭老师的，所以我就觉得，那我一直有一个心念在了，对吧？我应该去看他，去澎湖看他，我应该去。所以呢，在10月15、16号、13号，我就打电话给郭老师说：“哎，郭老师啊，我讲要去看你老爸，我一定要去。你这什么时候我去较方便？”啊，然后他就说：“哇，郭老师就很热心，就整个帮我安排，连机票什么都他帮我买。”我们两个就一起回到。然后去拜他爸爸。第一天晚上在天后宫，我就顺便访问郭长生老师的从童年开始，他讲了一段令人动容的过去。他说郭志德老先生就是他爸爸嘛，你知道他怎样吗？他们呐、啊，伊讲哦，较早阮做囡仔时拢啊，足给力足给小啊，佚佗啊，什么什么的。但是呢，因为阿公早过世，所以是阿嬷是在 handle 整个家庭。阿嬷很有威严，阿嬷规定的是孙子什么都不能够违背。他爸爸跟他这个阿伯拢鬼是就好孝顺的。那然后呢，他说有一天阿嬷规定。我们小孩子不可以到自己，不可以自己去游，到海里去游泳，怕安全什么？结果呢，暗时要吃饭啊，结果遐囡仔拢还没倒来，拢去受罪去倒噶，然后跑回来的时候，因为你到海里游泳上来都是盐嘛，你怎么可能逃得掉？我阿妈就很生气，明明叫你们三生五劣，别使你家己别遭去这个受海罪啊！我真要生气，你知道他爸爸听到知道了怎样呢？啊，就说他错了，叫你错。这个爸爸郭志德先生拿着板条要打小孩的，不是去打小孩，跑到阿妈面前，妈妈，我错了，我没有教好孩子，让你这个担心，让你烦恼，让你生气，打他自己。哎，郭长生公，因呢，因呢公，叫你看看。靠腰不知道怎么弄，从那样的他郭志德先生一辈子没有打过他的小孩，没有骂过他小孩什么样。所以郭老师在跟我讲这一段的时候说，他自己呢后来自己有了小孩以后，一两次啊，一那些动不了就打了，就打下来，结果说自己说干活家后面才不敢打。然后他跟我说，那小时候他爸爸牵着他们的手吃过饭以后去散步的那个感觉，他还是相信这种潜移默化的教义衍生于一切的这些什么体罚等等。我讲这个故事不是要告诉你说那体罚就不好怎么样，我告诉你，我们后天前大后天那个两位来演讲者，台湾素人，我再介绍其中一个苏振辉苏董，他是从小被打到大，而且打到实在是很你很难想象的，吊起来，哎，平当也给哎喊了来。然后呢，这个小孩是怎样长大的，你知道吗？他被打的时候，他10岁就立志要赚大钱。我讲个他的小故事，会给三个被戏，没有什么东西吃哦。好不容易给了1毛钱、2毛钱的零用钱，那是天上掉下来的哦。
那他就说有一次好不容易拿到两枚钱，就冲到福利社下课嘛。你买一支王来心，什么叫做王来心？你知无？那个翁来啊，那个时候台湾在农业怪帅的时代，整个呢所有最好的翁来了、啊，最好的部分把那个心除掉，要丢掉的东西做成小孩子的这个零嘴啊，所以翁来心嘛、啊，一斤两角，啊，真正翁来全部拢小掉外国人家，甚至外国人低价，啊，这翁来心呢一斤两角，伊讲嚯，单几个月只，从一个位置。唔甘一个吃嘞，第一，福利社的时候咬一小口，就匆忙就跑回来，回到校门这个教室的门口，突然里面一个有钱人家冲出来，撞到他了，啪，翁良心落了一头咖，那个头咖不是水泥，整个是那个泥土的烂泥，又有水什么什么，然后又上课了，所有学生走过来，根本都看不到那个翁良心啊，一起啊。等到学生走完，已经变成一堆烂泥。他一个月的盼望就在那边，他开始哭啊。老师来了，怎么一回事？哭什么？他撞我，把我这个撞到。谁撞了？那个户友小孩子出来，两个罚站。嚯、哦！他那个时候想，嚯、哦！哦，你让我还给我赚大钱，我一定要赚大钱。那个撞我的小孩一句道歉也没有，你知道他被打的时候是怎样？心里在被父亲打，被母亲打的，父亲啊，只有父亲，父亲那样打的时候，他心里在想：哦，你为什么不听听我的心声？你为什么啊不问明道理，你就只是一面的打？我告诉你，让我快快长大，让我快快长大。等我长大，我会证明给你看，证明你打错了。一个小孩十岁就立志，就一定要怎么样子做那个。后来他可以成就公司，这是有道理的啦。好了，一个被打的，为什么他会这样子？然后一个这种真的是爱的教育的另外一个对象，我没有要说哪一个是对，哪一个是错，不是这样。而是呢，因为没有两个人是完全一样，所以教育的东西，教育者最最忌讳比较跟计较，不是这样，真的因材施教。你这个老师啊，真的要见人讲人话，见鬼讲鬼话，要不然你到处都碰到鬼，你还讲什么人话？那这个郭老先生就是这样，哎呀，我当时都还没有去记得他。那个打自己来，让那个小孩真的是愣在那边。请问这样的教法是怎么来的？我在访问的很多人，